而博羅伊吹襲菲律賓嘅期間，造成最少4死5失蹤，超過43萬人疏散。據菲律賓減災機構報告，博羅伊星期四以每小時110公里嘅持續風速喺菲律賓東薩馬省聖波利卡波鎮第一次登陸，導致部分省份停電，並引發洪水同山泥傾瀉。東文都洛省雨勢猛烈，強風將樹木吹到左搖右擺。當局從受到山泥傾瀉同洪水影響嘅村落疏散超過43萬人，到政府嘅緊急避難所暫住。菲律賓海岸警衛隊同紅十字會人員救助被困洪水嘅居民，協助行動不便嘅長者撤離，仲涉水疏散狗隻。風暴造成道路同房屋受損，倒冧嘅電線桿同受損建築阻塞道路。據當局話，國內最活躍嘅火山之一阿爾拜省嘅馬榮火山有出現火山泥石流嘅可能，因此周圍嘅居民亦被要求撤離到安全地方。無線電視記者江月報道。美國總統特朗普簽署行政命令，宣布短片分享平台 TikTok 賣盤協議符合美國國安要求，確保 TikTok 能夠喺美國繼續營運。特朗普話，國家主席習近平已經批准協議。喺北京，外交部話樂見企業達成符合中國法律法規嘅解決方案。美國總統特朗普星期四簽署行政命令，宣布 TikTok 賣盤交易建議合規，滿足法律規定嘅國家安全要求。特朗普話，國家主席習近平已經批准 TikTok 賣盤交易。喺北京，外交部話，中方主管部門已經介紹咗中美 TikTok 問題基本框架共識嘅有關情況，重申中方立場清楚。中國政府尊重企業意願，樂見企業在符合市場規則基礎上做好商業談判，達成符合中國法律法規、利益平衡的解決方案。希望美方為中國企業到美國投資提供開放、公平、非歧視的營商環境。根據中美達成嘅框架協議， TikTok 美國業務從中國母公司字節跳動剝離，有關業務將會由一間新成立嘅合營公司經營，而合營公司將會由美國人控制。字節跳動同埋佢嘅附屬機構持有公司股份數量唔可以多於2成。合營公司將由新成立嘅7人董事會管理，字節跳動將任命其中1個人，其餘6名董事由美國人擔任。往後 TikTok 嘅內容推薦演算法將會由美國科技公司甲骨文負責複製並且重新訓練。副總統曼斯表示，呢一份協議將保障美國投資者實際掌控 TikTok 演算法。美方嘅目標係讓 TikTok 繼續營運，同時保護美國用戶嘅數據私隱。TikTok 喺美國擁有約1億7千萬用戶。特朗普曾經話，參選期間 TikTok 為佢贏得唔少年輕選民嘅支持。美國以國家安全為由，舊年通過法案，要求 TikTok 母公司字節跳動喺今年1月19號之前出售 TikTok 在美業務，否則必須停止喺美國營運。但特朗普展開第2任期之後，多次暫緩執行禁令。本月15號，中美西班牙經貿會談結束之後，就 TikTok 問題達成基本框架協議。特朗普第4度延長 TikTok 唔賣就禁寬限期至12月16號。無線電視記者江月報導。競逐日本自民黨總裁嘅農林水產大臣小泉進次郎，佢嘅競選團隊動員網軍攻擊其他候選人，小泉公開道歉。日本農林水產大臣小泉進次郎星期5就佢嘅競選團隊被指請網絡水軍一事公開道歉，強調係團隊辦公室自行決定，又話自己無意批評其他候選人，認為有關做法唔恰當，對此深感抱歉，承諾會杜絕類似事件再發生，並且堅持自己唔會退出，會繼續緊張咁應對今次選舉。小泉有份競逐日本自民黨總裁，當地有傳媒日前揭發佢嘅競選團隊向網軍同支持者發送電郵，動員佢哋喺網絡片段下留言稱讚小泉，並且附上24款留言範例，包括睇起嚟比舊年更加成熟，以及下屆總裁絕對就係佢等等，當中亦都包含貶低其他候選人嘅內容。報道喺網上引發強烈爭議，唔少網民要求小泉退出總裁選舉。
自民黨總裁候選人辯論會星期三舉行，小泉、前經濟安保擔當大臣高市早苗以及內閣官房長官林芳正等5位候選人就外交防衛議題發言嘅時候，紛紛表示中國海上活動同軍力增強對日本構成威脅，強調為咗應對安保環境惡化，有必要強化美日同盟同增強日本嘅防衛能力。小泉提及中國、俄羅斯同北韓領導人月初喺北京會晤，強調日方會同美國總統特朗普就安保環境現狀嘅認識達成一致。據每日新聞最新民調顯示，小泉嘅支持率為2成1，喺5位候選人中排第2，較排第1位嘅高市早苗低4個百分點，亦都比上個月9%嘅支持率大幅增加。無線電視記者陳慧珊報道。南韓銀行員工3年嚟首次罷工，要求加薪，以及將每個禮拜嘅工作日數縮減為4日半。參與罷工嘅大約8000名南韓全國金融產業工會成員，星期5聚集喺首爾市中心街頭，佢哋高叫口號，手舉橫幅。佢哋今次罷工嘅主要訴求包括薪金上調3.9%，並實施每個星期4.5日工作制。工會表示，今次罷工1日係一次警告，後續行動將會取決於談判進展。但資方之前淨係提出過2.4%嘅加薪方案，並對縮短工作天數嘅要求持冷淡態度。南韓總統李在明喺競選期間曾經承諾過要推動縮短工時，但喺7月份就表示喺社會未達到廣泛共識之前唔會實施。工會最初預計約有8萬名會員參與今次罷工，但實際參與嘅人數遠少於預期。呢一個工會代表國有嘅南韓中小企業銀行，以及包括 KB 國民銀行、新韓金融集團同韓亞金融集團在內嘅民營銀行員工。喺罷工期間，銀行分行仍有少量人力營運，業務幾乎冇受到影響。無線電視記者黃美正報導。美國聯邦調查局前局長科米被大陪審團正式起訴，罪名包括涉嫌喺國會作出虛假陳述，以及妨礙司法公正，被視為係總統特朗普打擊政敵行動嘅重大升級。My heart is broken for the Department of Justice, but I have great confidence in the federal judicial system, and I'm innocent. 美國聯邦調查局前局長科米發布片段回應司法部對佢提出起訴。科米表示，對抗總統特朗普係要付出代價，但係佢並唔害怕。科米被指涉嫌喺2020年9月就局方調查俄羅斯係咪干預特朗普贏得2016年總統選舉，以及特朗普有冇勾結俄羅斯向國會作證時講大話。特朗普多年嚟指控相關調查係騙局同政治迫害。有消息話，負責科米案件嘅檢察官喺備忘錄中對係咪起訴科米有疑慮，認為案件可能缺乏證據。而司法部長邦迪亦都曾經對係咪起訴科米有保留。不過，總統特朗普近期公開施壓，指案件進展唔夠迅速，要求司法部起訴科米。科米被起訴後，特朗普表示係為美國伸張正義。科米被控喺國會作出虛假陳述，以及妨礙司法公正。司法部表示，一旦罪名成立，科米將可能面臨最高5年嘅監禁。科米一直係特朗普嘅主要對手。2013年被時任總統奧巴馬任命為聯邦調查局局長。其後主導特朗普通俄門嘅調查工作，喺特朗普第1任期被解僱，長期以嚟係特朗普支持者嘅報復對象。無線電視記者黃美正報導。